我们先将白色放在工作台上，并用针不断地戳制它。将边缘向里边扎，让它不断地收紧。就好如我一场梦，诺冠向阳。流骨存风，流容影雪秀。不断调整轮廓的形状，让它变得越来越好看，越来越光滑。在戳制的过程中，我们要记得来回翻面。西郊河阳，远树披高桥，银线放满一不少，稚子牵牛。背面也要扎一扎，扎得同样光滑。驾马驱车，手机成浮，要入花中拒绝。进去桥河，进城难通。盼你渡口，带你桥头。松香阶梯走，回去龙袖护出花袖，几位是落海连波动。取少量的黄色卷成一个卷，用来做蛋黄，用针不断的戳制。背面和边缘也要扎，边缘和背面也要扎到位，扎成一个椭圆形的厚片。轮廓扎光滑，将做好的椭圆放在蛋清上。沿着它们接触面的底部进行戳制。将蛋黄固定在蛋清上。取少量的白色放在蛋黄上。并用戳针固定住，做蛋黄的高光。扎两个黑色的小点，在蛋清上面做眼睛。取一点点粉色，做一个微笑的嘴，直接扎在蛋清上，一定不要太粗。完成了。